第二十一题，甲乙两人站在洗手台旁，称自己的体重。其中甲用手向下压洗手台，乙用手向上顶洗手台，如图示。则两人看到自己体重计读数将如何变化？这是老师请上课时请大家做过的活动。甲用手下压洗手台的时候，洗手台会给他一个反作用力向上，因此甲的重量会变轻。乙用手向上顶洗手台的时候，洗手台会给他一个反作用力向下，所以乙的体重会增加。因此第二十一题问我们说，则两人看到自己的体重计读数将如何变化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B， 甲变轻，乙变重。